一辆发生过恐怖事故的飞机被无良航空公司买下，却发生了更恐怖的事。飞机经过粉刷翻新，看起来很正常。407航班就要迎来新的航程，乘客们陆续登机。可在飞机做最后检查的狗蛋突然听见飞机发出声响，担心发生意外，他立刻进入货舱查看。而他身后缓缓走过一个鬼影，货舱门不知何时被关上，狗蛋拼命呼喊也没有回应。很快407航班起航，一场恐惧的旅程拉开序幕。空姐们站成一排，舞动着进行安全演示，乘客们兴致勃勃地看着。突然一个光头站了起来，他目光呆滞，嘴里念念有词，翻着白眼，脑袋竟然转了360度，之后晕倒在地。再次醒来，却全然不知发生了什么。空姐身后跟着一串血脚印，把看到这一幕的和尚和蘑菇头吓呆了。脏辫男去洗手间洗脸，一双鬼手抓上了他，可刚发现伤口，一眨眼伤口消失了。驾驶舱里，副手看到警示灯不停闪烁，来到货舱检查，这才发现了狼狈不堪的狗蛋。两个人一同回到机舱，可副手的神情突然变得呆滞，对空姐小美念叨着要见机长。小美看着副手离去的背影，身体竟然渐渐变得透明。而此时的机长正被鬼捂着眼睛一动不动。紧接着，机舱里的乘客也出现诡异的反应，一个个大喊大叫，身体也呈现不可思议的扭曲。狗蛋赶来说机舱失压，让小美赶紧去打开氧气系统。等小美带着氧气面罩回来，旅客都晕倒了。一辆破旧的餐车被死去多年的空姐推了出来，小美和狗蛋把经济舱的旅客转移到正常的商务舱之后，旅客们才开始清醒。飞机的压力系统坏了，狗蛋和小美要去货舱抢修，他们还不知道，此时的飞机已经变成了多年前破败不堪的样子。蘑菇头恰好是今天生日，父亲正要给他唱生日歌。这时，一辆残破的餐车被推出来，上面摆着腐败的蛋糕和点燃的蜡烛。旅客们惊恐地看着，脏辫男壮着胆子把餐车推了回去。众人松了一口气。一名女乘客突然被鬼附身，她用陌生的声音向众人询问小美的下落，还大喊让小美出来受死。眼看机舱里的氧气就要消耗殆尽，好在狗蛋及时修好了压力系统，飞机开始正常运转。可年岁太高的老奶奶没能扛过去，狗蛋和小美刚返回机舱，蘑菇头的妈妈气势汹汹地冲了过来。她想起女乘客说的话，质问小美做了什么，为什么鬼要杀她，还连累了所有人。为了大家的安全考虑，让小美去后面的机舱。可狗蛋和小美刚走进机舱，飞机传来了拍打声，乘客们害怕极了，狗蛋和小美也退了回来，拍打声依旧在继续。这时候，所有人都把矛头指向了小美。原来10年前也发生过一次事故，当时飞机上所有人都像疯了，小美是唯一的幸存者，而这个飞机正是当年出事的那一架。小美打算去通知机长，却发现舱门上布满了血色抓痕。当年的情景浮现在眼前，这些抓痕正是他们用指甲抓出来的。众人被吓得纷纷往后逃，女乘客不小心摔倒，脏辫男上前扶她。可这时，女人再次被鬼附身，脏辫男拿起灭火器就砸了上去，一下又一下，直到女人一动不动。躲到机舱后面的众人发现蘑菇头不见了，狗蛋和小美带着脏辫男和蘑菇头父亲去货舱那边找，而货舱已经变成了10年前的样子。蘑菇头的妈妈听到了女儿的声音，她顺着声音去找，却看到死去的老奶奶活了过来，扑过来掐住女人的脖子。情急之下，女人推着餐车撞了上去，老奶奶没了动静。而此时的女人已经被鬼魂影响，看谁都是恶鬼。她又推着餐车撞向和尚，一声惨叫，和尚领了盒饭。闻讯赶来的副手和女乘客也被女人当成恶鬼杀掉了。而此时在货舱的几人被鬼魂包围了。小美说，只要闭上眼睛，过一会儿鬼魂就会消失。大家赶紧照做。可好奇的脏辫男提前睁开眼，他拿起斧头疯狂挥舞，误杀了恰好赶来的乘务员。等他们返回机舱，发现这里已经被鬼魂占据，那些死去的人都在这里。脏辫男害怕想跑，却被迎面而来的蘑菇头妈妈杀死。此时飞机开始失控下降，餐车里的餐具飞出，刺入蘑菇头妈妈的身体。看到这儿，小美崩溃了。
他说出了10年前的真相，当年是他堵住了驾驶舱的门，任凭同事如何哀求，他都没开门，甚至还撞死了同事，所以他再次出现在这架飞机上才会引起他们的怨念。这时死去的女人被鬼附身，冲上来要掐死小美，蘑菇头早就躲进了驾驶舱，他与地面指挥部取得了联系，工作人员教他操作降落，破败的飞机在落地的那一刻恢复了正常，他们得救了，但小美却没能下来，她的尸体还躺在机舱里，原来她早已死去。这部电影过分堆积血腥和恐怖元素，白天看着有点搞笑，当然夜晚最好不要尝试。不过对于人性的剖析还算深刻，乘客们的死因更多是因为恐惧和自私。